安安，我是杰尼。最近呢，有给我有新年活动，Lunar New Year Festival，然后它的地点是在人类的组成 Divinity's Reach 西边这个 The Crown Pavilion 广场这边。那其实你在登录的时候，他应该会寄信给你 Happy New Year 这个。信件里面会附送一个 Proto Device，它应该就是一个像信一样的传送的东西。那我之前就已，如果你之前就已拿过，或是你的 Inventory 里面有，甚至你的 Achievement 的定义是你已经拿过这个道具的话，那它就不会再寄给你这个道具。它会寄信给你，可是它不有这个道具。Invitation，它这个叫做 Festival Frequent，这个红色像红包一样 New Year。那它每一年这些活动都这些 festival 都是固定的，这六个，然后你都收集到之后呢，它就会给你一个 invitation to a party。那有了这个道具呢，你点它就会传送你到当下的那个 festival 场地。那当然，如果是没有 festival 状态下，应该是没有办法用的。如果你错过了那个时候的festival，没有拿到那个 proto device，你是可以回头去买的。晚一点我再带你们去看，可以在哪里买。好，来到广场之后，这次的活动不像是之前的 Winter Stay 那个小 event 那么多哈，我觉得是好一点点了。这边你在 Daily 里面 Festival，这边看到你可以每天可以要解的 Annual 的，每年可以解的，或是一些 Daily 可以解的东西，基本上就是开红包啊，它会有一个像是普通的 Daily Event Completer 一样，它会有一个选在一个地点。好像都会是起始的地图吧，像今天在 Queenstown，那去那边 complete 三个 event 就可以拿到。那 New Year Fortune 就是你每天做他给你的这个 list 的其中三个，你就可以拿到这个 daily 的 token，用这个 token 可以再换红包。那通常就是找比较简单的三个解，如果你全部要解的话，红包也可以拿多一点啊。红包可以开到各种食物啊，或是一些钱或跟烟火。那像今天的话，在 Queenstown 这 event，然后set up find the light five firecracker，就是放五个鞭炮，都会在这个广场里面，都会在这个广场里面。然后 open the chest，这个是 celestial challenge，大家可以在那边看。Finding fortune 就是开红包跟 racer，就是这边有那个赛跑的活动。这是 daily 的部分，那一般的成就呢，也都是差不多啦，也是这边是放88个烟火，那这个烟火就是用开红包袋开到的，它这边有什么 lucky，什么 drag tail 啊，fireworks，要注意的是，它这个开了会给 buff，加那个 magic find，所以他们说其实你要开红包啊，因为红包里面会有机会拿到金钱。最好方式其实是吃那个加 magic find 的 buff 的食物啊，或是先吃点一些烟火。你当一开始是没有烟火的话，有人会在这边放看这种 banner 啊，或是这个都是加 magic find 的 boost buff 可以用，然后再去开红包袋，你这样你拿到比较好的东西的几率会高一点。这是今年一整年放88个烟火的会拿到的成就，还会给你送一只狗狗，为什么不送只老虎？这个比较麻烦，是这个是你从红包啊，道具被我收起来，你从红包是可以开出来一个 back item，一个背部的装饰品，但你要那个要用那个装饰品再往上合成成下一个阶段的背部装饰，才是拿到这个成就。光是开到是不会有成就啊，你开不到 trading post 可以买到，你在
把它 bind 到你的 account 上之前是可以拿去卖的。去年的牛我也有开到，可是我也没有往上合，因为它合的成本其实也不低啦。那除非你真的很想要那个造型跟，或是你想要一些成就 point， 或是你真的是想要收集 achievement 的话，不然我是不会刻意去做。对，那合它有三个阶段，第一前面两个阶段都是自己用的，你合到最后一个阶段是可以放在公会当那个装饰品。这个 Sparking Celebration 我其实不太理解，因为它是有个特定的烟火，那也是从红包开出来，可是几率好像不高，所以这个就有解到就解到，没解到就算了吧，随缘。那它这个是哦，它这边其实还有一个，我看一下，刚刚有看这个，今年它是每年会根据生肖不同会给你不同的护底啦。样子就看个人了，就有点乌龙武士的那个帽子。那他的挑战，他需要完成的这些，就是这是在 Adventure 里面拿到金牌。Adventure 它是这一整个地图有一些 Firecracker 你要去经过等于是点燃嘛，你不用刻意去用点燃这个东西，要经过就好。可是它是遍布在这整个地图，那你就是时间内，像它够的可能是，我觉得一个是五分钟吧，一个是什么三分钟还是四分钟内，跑完整个地图。它有两种，那拿到就算了。然后 Firecracker 是它这个 Crown Pavilion 的广场里面有十个烟火鞭炮。全部把它找到，这个在 Wiki 上面有地图，甚至你其实自己晃晃大概也看得到了，就在这个广场里面有十个，把它都找到就算了。Light of the Sky 也是放烟火，那它今年的指定目标是100，所以你如果说放100的话，你同时可以拿到100的呢，可以拿到88的。Celestial Challenge 是我们等下带你去看。New Year Resolution 是哦跑步，像现在刚好有，它这个 race 啊。一般的 race 要上坐骑嘛，那他的这个挑战是，在没有坐骑的情况下跑完这整场 race。那我来看一下，我的大剑被我拿掉了。Oh no！ 被我换给另外一只角色了。应该还好吧。对啊，他就是要用走的走完整个那个 race。那他会有个 buff， 万一你在中途不小心上了坐骑，就不算了。这样子的话，应该用这样子吧？对啊，我应该用大剑，因为大剑有个招式可以。往前跳，可是我的剑换给我另外一只角色用。哦，就这样子好了。黑衣人也正在跑的啦。对。他整个 race 下来是有刚刚是什么七分钟的时间给你跑，不能上坐骑。我看他有个不上坐骑的成就，
哎 ，buff 吗？忘记是哪一个，还是他没有这个？哦，还有规，他时间其实蛮少的，5分钟。他给什么？是5分半？跑得完了，其实。然后因为现在蛮多人在这边解那个 event 啊，所以我都会把那个人名，甚至有些就，就是路上调低一点，不然蛮那个的。奇怪，我给这个好像啊，那有没有给那个？那、no, 我应该把我的大剑拿出来用的。手要很小心的，不要按到那个坐骑。他都很想按。Middle of the pack three。嗯，因为我记得这个游戏它的speed 的上限是啊是有个上限的，就是 你到达那个上限之后再怎么放招式好像都不会增加。所以像目前看我放，对啊，我放这个好像是不会增加跑速了。啊，有了，这个可以用，可以用，可以用招式，是我刚才想说要用大剑，因为大剑有招式可以往前冲，然后我刚刚换那个羊啊，也是可以往前 dash 的，这个也就是稍微小小作弊一下。就是看看有什么招式能用就用了。等一下稍微可以介绍一下那个 Dragon Ball 的那个 event。那其实它不是那么的，要说友善嘛，因为会玩的话，那你在的它是两边竞赛，你会玩的话就会玩得很舒爽。可是你刚好如果万一队友都不是很会玩。的话，像我昨天打了6场吧，只赢了一场，就真的不是那么友好。那它其实是你进去那个竞赛广场后啊，你一开始会一个基本的攻击，就是丢火球的技能。那剩下的技能2、3、4、5都会有个技能格，那些技能是你要在广场里面去取得的。它会在地上会有一个，类似可以捡的道具，那你过去触碰就算得到那个道具。可是万一你在、过程中就是被人打死、死亡，你重生后那些技能就没了，你就只剩下了最基础的第一个技能，所以会比之前的那个雪球战还要难，所以你一开始的技能不是全部都有。Winter Day 那时候的那个打雪仗，是你的技能，你选你要什么？你是 support 还是你要defense offense？ 那个是一开始技能就全部给你，所以就比较不会有这种，你万一敌人都一直活着的话，你要在后面你死掉，然后你要再追上去是比较难追的了。那一样是。其中一队的分数到达500分的时候就结束了。哎，还有多久？32秒，其实还蛮紧急的。这个旁边这个就是用大剑，旁边这就是用大剑。耶、yeah, ，结束啊！
这样子剩个点100个用户的啊，那这么就会给红包哦？他不用全部解掉哦，他只要解其中5个就好了。所以我，好吧，那我拿到了。好，那还有一个是死了车 challenge 的地点在这里，那你要跟活动 NPC。对话就可以进去那个 instance 就是在这边，地图在这里，这个 Celestial Challenge Attendant 这个 activity 的这个 NPC，那它其实就是12个生肖的每一个会有给 challenge 不同的 challenge，像这个 round 刚结束，哦，我看一下我可不可以拿，可能可以拿哦，可是旁边的箱子好像开不了。因为他这是你有解那个啊，不行啊，你要有解那个 event 啊，他这个想会给你一些 currency 可以开，你平均一个应该是一个 event 就会给你开一个 currency 可以开，他现在他只要这个 favor 满了之后，就等于就是活动结束，然后现在有一个 race，但这是兔子的。兔子的 challenge，你全部12个都有做过，也有一个 achievement。那他这就是要跑圈圈，怎么示范？哎，不要，稍微看给你们看一下就好，因为这都蛮花时间。那他每一场 event 好像都是3分钟，那就是3分钟你要挤满这个 bar，人越多当然越好，因为你越少的话就是这个。哎，他有时候会点。bug 的，你看它这一点点。那好，这边会有 extra action 的技能给你用。啊，就是这样。啊，那这样的人越多越好，所以你看，他算一下时间，可能有人看有人也在解了。对，就是这样。啊，解完他会给你这些 token 啊，token 都给拿去再换。啊，我们先回。Crown Pavilion 广场，如果你只要开大宝箱的话，你大概一天解个一次就好。那如果是要解所有的生肖都有的那个 event，因为它那个 event 好像是 random 的吧，所以就变成你给它多刷几次才会有。拿下 buff 哦，我来稍微开个红包。然后这些 Essence of Luck 啊，你之前如果有留下来啊，留到现在，你可以用，如果你有 Artificial 的那个 Profession 的话，你可以把它合成到最大的，就是200 Luck 的，这个可以拿来换东西。我特意留了一些，94个，其实我大概就是2天前吧，去解那个。Auric Basin 的那个活动啊，把解出来的装备的那些 luck essence of luck 都留起来，然后合成最大，就蛮够用。那它这个是 weekly 的，这些尤其是 Mystic Clover 在做 legendary 就需要啊，然后要用10个换，然后还有一个是 Tyrian Voucher，这个在我的仓库里面，直接开给你们看好了。Tyrian Vault 这个，它这个啊，是你可以，我看一下啊，哇，我将会把它用掉，好像不，它可以换，你看，它一个可以直接换300 GO 或是 Bender Crest Airship，这就是 Tyrian 的一些 currency，像这些是打 Dungeon 的，Deadly Boom 啊，什么 Charcoal。这种不同的 Legendary 会有需要，像我之前解 Dreamer 跟 Kuzu 的话，他就需要这个 Deadly Boom，这是解 Twilight 的那个 Dungeon 会给的 Token Currency，所以很好用啊。这个不太好取得，所以有这种 Festival，它基本上都有东西可以换，你就尽量换起来，然后放着，哪天你解 Legendary 的时候有需要的时候。你不想去花时间放那些 token 的时候，
就可以拿出来用。哦，我刚刚说的 bag item 是这个 bag piece。去年牛牛的我有拿到，就是牛的，可是因为那时候有点占仓库的位置，所以我就截了个，把它那个样子解锁之后，我就把它卖掉了。对，我就把它卖掉了。这个先放好了，这个也留着，避免吃掉。好，然后最后那个啊 ，trial 是这个啊，反正这边有各种NPC 可以卖，武器的样子啊，哦，那都要88个换，那 weapon 的东西，然后你这边也可以买那个红包袋，它就是用刚刚我们拿到的大 token， 你就可以换5个红包袋，或是你还要换，可能开出来的东西好一点机会的大一点的红包袋，对。Melissa aid you.然后 trial 是这个，哦，第一个是4分半，第二个是5分钟，我记得啊，会，它就是，它这边有发，哎，这个黄色旗子，你其实地图是要可以看到，你看它有 light up， 在哪里这样子，然后整个地图有12个，1跟2都是12个，那。我记得 Wiki 上面好像有跟你讲说最好的路线是什么。那如果你有 Sky Skill 的话，怎么走都会在时间内了。我那天自己跑了一下，就是有点飞过去，哎，我发现走错，飞回来，都还可以在时间内。一比较简单，二的话，它刚好是外面一圈跟里面一圈，你可以先外面一圈绕完，再绕里面一圈，时间上是可以的。对，那这个，如果你觉得中途觉得时间跑不好，那就按叉叉。你可以直接回到 reset 画面，那你按 reset 就会回到你原本开始这个点。然后最后 Dragon Ball 这边也可以去搜一搜 Dragon Ball。嗯？啊，这个了，我想突然忘记 Dragon Ball 走过去。它也是在另外一个竞技场地啊。然后我稍微玩一下给你们看，可是我昨天已经玩一天了，我就接下来的活动，大概都不会接。因为我们现在是赢，那我可以，好，就是这样跳上来呢。他的两个脚这种，你看一开始就有丢火球一个技能，这个就是拿技能。其实打这个最好的方式是要啊，我把人的那个名字关掉了，哎，就是这样。然后万一你死掉呢？它会自动，还有一个10秒的时间，你会重新再站起来，重新站起来的，你的招式就没了。对，所以你又要再重新升级。那你那个招式啊，被拿掉之后，它是要有一段时间才会再重生的。啊。然后每个招式有不同的点位置，你要看一下，这边有一个。然后这个都是弹起来用的。啊，我的队友，我的队友。最后就是一起走。其中最安全，对不对？我在打的时候我没有办法讲话，因为就会很专心的在要看按技能什么的。哦，吃中间红色的跟吃这些 buff 啊也是有成就的。哇，我快死了，我要补血一下。蓝色的这个是可以补血的，这个也有成就。对，有点紧张。对，这就是真的是你要会玩的人在一起，
啊，这边呢、啊，它旁边刚刚泡出来是因为蓝色的人比较少。如果你 volunteer 去另外一队的话，你如果还赢的话，得的那个奖励好像比较好吧？嗯，这个人在哪里？两个人在下面，然后这边上面就分数跟剩下的时间，那就是时间到的话，好像也是看哪队分数比较高吧，那不然就是看就是成绩了。抓了，目前是我们分数稍微比较高，当然我也有遇过，就是，一开始赢，然后被逆转胜的那种。然后都会有一种为什么他们打得到我，然后我打不到他们的错觉。到底为什么？哎呀，差一点！哇，他不应该下来的。它跟这个跟那个打雪球有差一点，就是它没有一个，它不像之前还有，啊，那个人把那个吃掉了，他把我的补血吃掉了。雪球那个还有个班礼物，班礼物可以拿分数，那这个就是光靠杀人啊。这个再杀一个，啊，结束。对，就是这样。然后我不知道是不是都是这样。红色队伍的胜率好像会比较高。我昨天也是在红色队才赢，打了四五场的蓝队，然后后来换到红队，也是打两次啊，两三次后才赢。所以这个 PVP 不是那么好打。然后因为你也没有办法组队。你说你进去，你可能两边会被分在不同的队伍，所以你没有办法说哦，认识的人都在同一队。你有可能是认识的人在不同队，你跟他说，那你让我杀好了之类的。好，这大概就是今年虎年的新年活动，一直到2月15哦，记得2月15号。所以你想要拿一些食物啊，看有没有机会抽到更多的钱啊。就要趁这个时候来解。好，那先在这边预祝各位新年快乐。啊，懂不懂？啊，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小心不要感冒，自己保护好自己。没事不要往人多的地方挤啊！宅在家里就可以拯救世界，这个时候还不赶快宅在家里玩电脑，是不是？好啦，那就先到这边，谢谢大家收看，拜拜。